挖掘新闻人物，挖苦新闻人物，我是郑鸿仪，欢迎收看今天的新闻。哇哇哇！好来啊，我们今天邀请到的来宾，那么第一位是妇产科的医师王乐敏王医师。好，郑大哥好，各位观众大家好。好，另外我们啊邀请到年轻病友协会的理事长米娜。郑大哥好，大家好，我是米娜。好，那啊、以及这个卵巢癌的癌友 Judy。郑大哥好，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，好欢迎哈、哦、以及医药记者梁慧文，郑大哥好，大家好，好那欢迎所有的来宾啊，我们今天主题是棘手的妇科疾病，因为这个台北市民进党的台北市议员许嘉培，他在9月18号啊病逝了，好不幸病逝，那他呢？在今年的5月确诊了子宫内膜癌，展开积极的治疗，可是在9月的时候病情急转直下就不幸走了，所以头到尾可能没到4个月时间。我记得嘉培我也认识，他才48岁，走的时候才48岁，也就是说非常年轻，所以我们今天要来关心妇女的朋友的这个癌症。那我想先请教一下王医师哈，什么是子宫内膜癌啊？子宫内膜癌，我们女生的生殖器最重要是子宫内膜、子宫体，然后还有子宫内膜。嗯，那以前第一名的是子宫颈癌，那自从政府大力宣导6分钟护理生，子宫颈癌现在已经很早发现，所以它已经不跑到后面去了，反而取而代之就是子宫内膜癌。那子宫内膜癌会比较容易被发现到的原因，我们子宫体是个圆圆的，就它会有，我们女生会有生理期，当你的出血量多，或者说当你的出血是不规则，月经中间都还在有不正常出血，就是异于常态的时候，这时候你就要有警觉了。所以现在子宫内膜癌在妇产科的癌症变一下要为第一名，因为它会有症状出现。嗯哼，好像刚刚讲的这许议员这个部分，它就是一定是有出血，那它可能也是自己的行程也很忙，所以它想的是正常，等到它发现这怪怪的，然后它才去做检查，因为那个检查不难，我们只要做个内膜的切片。就会知道它到底是不是恶性跟良性，其实它的速度非常快，就检查方法很简单，你只要说超音波照，你觉得内膜有变厚，或者说你的年纪在45岁到50岁这个更年期这个附近都有异常的出血，我们都会建议做个内膜的切片手术。那手术很快，大概10几分钟就做完了，做完之后你就会知道你的答案。你的答案如果说在那边等就出来了，没有，大概一个礼拜了。正常来讲就一个礼拜。如果出现的是良性的，那就没事。那有的会可能就是你觉得还好，可是切出来它居然就是恶性肿瘤，那就是所谓的子宫内膜癌。对，那刚可以说，所以可以说许嘉培议员是有点轻忽了吗？对，我觉得他一开始因为听他这样子讲，他其实他这个跑的状况很快，就是从他发病到他。到后来讲说骨转移，其他的应该说这段路他已经前面有走，可是他觉得他这个还好嘛，年轻的有生理期来，我这正常啊，怎么可能会有问题？那这样子的轻忽的状况下，他就可能错过了他在很初期的时候可以做一个适当的治疗。嗯嗯，对，所以我们在治疗上面有一些女性朋友啦，在我们诊里面有些这样，我们都说你要不要做个内膜切片？他讲他有需要吗？可是你跟他讲这种重要性，真的有的时候就会被我们抓到，他可能抓到说，我这个应该不会吧，切出来居然是内膜癌，而且很早抓发现，他都第一期就所谓的 1A、那个只要手术完也不用化疗电疗，存活率95%以上，那种就很好。可是如果说有的人就是不要啦，这个手术会紧张啊，害怕就医，等到你再发现那就不知道会跑到哪个地方去了。所以真的我们还是要呼吁，就是如果你有异常出血，尤其是出血量多的女性朋友，真的要重视自己的身体。异常出血，
对，异常出血。何谓异常？假设我们讲说女生的生理期，一般来讲大概都是在差不多七天左右。嗯哼，一二三前面三天会量比较多，后面就慢慢变少，这叫正常。嗯哼，你自己跟自己比，因为女生很难说我什么叫多啊？我说我们跟她在门诊问病人说月经你有没有变多，他说我也不知道谁什么叫多，我多还是，因为他没办法比较，他怎么可能跟他好朋友比，不大可能。你自己跟你自己比较，例如我们用的卫生棉以前可能用几片，你现在夜用型变多变大，这就是怪怪的了。我们正常七天，你变十天甚至更多，然后这七天当中每天血量都非常多，那这个都是一个警讯。那还有就是你的生理期跟生理期中间还会出血，这也不对劲啊。对，像这种就是异常的状态下，这个就是你的身体在告诉你说，你真的要赶快去检查看看了。对，因为他已经在跟你一个月来一次，一次来七天。对啊，对。那如果说你一个月来十天，然后有的时候我一个月三十天有二十八天都在出血，这一听就知道有问题了。对，那每个人真的不同。所以正常的量应该是七天下来应该大概多少？我们大部分女生正常月经的出血量大概50到60 cc 一天，没有，就是整个月经的周期。对，所以大概的量，那你会跟他讲50、60，他不可能拿去称啊，不大可能，这是测量上的困难，这是学术上这样讲。大部分我们都用简单来说，就是看你用平常用卫生棉的量。对，了解。你的平常习惯是这样，就你的习惯就这样子，都一直这样就没事。OK。可是怎么现在变要多买一包了，量变多了。或者你的出血时间拉长了，这个就要小心了。好。这个他五月的时候发现啊，罹患子宫内膜癌，而且呢，发现说已经骨转移了，也就是说跑到他骨头去了。那后来演变成是骨癌啊，医生说啊，这是第四期 B， 第四期 B 算很后期了，很后期了，走到后面了，他已经跑到远端组织去。转移出去了。那第四期 B 后面还有吗？没了，已经都是，除非你再跑到像往上面到离开这个整个胸腔了，肚子啊、腹腔跑出去了，那就更糟糕了。以前我们会讲末期，但现在不讲末期了，现在讲最后一个就叫第四期 B。对，第四期就已经走到尾巴去了。可是他才48岁。是，应该是说他的那个肿瘤细胞，第一个他的恶性度是一定是很高的那一种，就是很会跑的，所以等发现到治疗，其实已经追不过去了。因为肿瘤细胞是一个，不是说癌内膜癌，它不是就是一个叫内膜，它还有分很多不同类型。那你的类型有的是比较不是那么走得快，也许你还可以跟它奋战。可是如果你是那种很恶性的，它罕见的，或者是那种没有分化型的，它可能一发现，它等你发现到你要治疗，它的时间就是在很短很短的时间，可能2-3个月，或者说事实上它前面就已经有症状，它只是它忽略掉这样的情况。OK， 那好发于几岁？内膜癌现在好发大概在就是在更年期附近，50岁正负，大概45岁到55、60，这个是一个很容易发生的一个异常出血的状况。好发的年龄层大概就在这个附近，40到45岁到55，更年期前后，就是更年期附近的。对，其实我觉得他可能有一点点，我猜测啦，因为其实前几年不是有疫情吗？对，其实疫情不管你有没有被感染，或者是你是打疫苗，像我们自己都有这个经验，就是你在那个前后你会乱经，有的是突然来了，来很多，或者是缩短，有的就是反正它会让你不规则。我不确定议员是不是那个时候他有症状而不知道，或者是他觉得是正常，所以也许是因为在那个时候就错过了被发现的这个机会。对啊，如果停经前后会异常出血，那你刚刚讲异常出血，可是那是在停经前后，所以这个年纪要很小心。那48岁嘛，48岁更年期的月经本来就是会乱，就是我们月经从初经也会乱嘛，小朋友10几岁的，等到快要停经了也是会乱，这是女生一部月经史，它就是这样子走法。所以当你在50岁开始快要进入更年期，你会进入乱经的状态下，以前都是一个月来，可能之后就拉长2个月、3个月，甚至半个月，它会开始在乱跳。是，但是
这个地方要特别注意，就是你的出血量绝对不会多，因为你的荷尔蒙已经不足了，所以它只是软，但是它不会量多。了解。你量多又有血块，又肚子，甚至有的还会肚子合并疼痛的感觉越来越明显，这就是你的身体怪怪的了，要多检查。这个嘉培啊，其实是一个很优秀的议员，好，那这个他也都高票当选，真的没有料到48岁，可以讲英年早逝啊。嗯，好，那么子宫内膜癌到底人多不多？等一下回来啊，我们继续请教哈，来先休息，进广告。